听到一个完全从未听闻过的声音，而那个声音是真的能够触发到我内心深处的某一个部分。我自己的定义啦，就是我觉得独立音乐就是依靠自己的方式，那可能不接受外面太多的资源。从制作开始，到后来的行销、宣传、发行，一直到你活动的曝光，把这些一连串的动作，你没有太多的资源可以运用，对，所以你用另外一套独特的方式，对，做出自己的方向。街上有唱过啊，就带了一个音箱，然后跟那种什么车厂借了一个汽车的电池，然后就这样接电。有时候在师大或西门町那边都有唱过，那效果真的不错，是因为很多人会聚集过来看，运气好的时候就会有人来买几张票去看我们的表演。因为通常会有定义出来，都是因为先有那个现象，对，那地下乐团也是，而且后来indie这个词才慢慢的被广泛的使用，对，那慢慢大家的称谓也都不一样，才慢慢从地下乐团变成独立乐团。我觉得这世界上就是会有一些东西，当你在面对它的时候，不会让你去想到比较现实的层面。那在台湾组乐团是还蛮辛苦的，没有错。但是我相信世界各地都一样。音乐其实没有游戏规则的，它就是你想要它怎么样就是怎么样。自己开心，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的。我觉得我自己做音乐啊，是很站在比较自私的出发点去看，就是你的东西要先能说服自己。如果你自己都没有办法说服自己，那就算说服了别人，那感觉好像都是假的。我玩音乐完全不是为了叛逆，而是我觉得音乐可以，就是从我内心里面发表出一些自己的对事情的看法或想法，这才是重点。我希望把我感受到的这种美好，让其他人也知道，那是透过我的音乐，用我的方式来告诉他的，就是这是我最中心的一个思想，也是为什么能够撑那么久的地方。最简单就是生活上、现实上的问题，所以我觉得现在很重要的就是必须要有几个乐团，他先开出一条路，做出一个轨迹，新的乐团或者是想玩音乐的人，他可以循着这个轨迹，达到他们想要成为的那个样子。就算我们这样子搞，我们不需要他唱片公司的协助，那我们还是可以做到那样的位置。基本上来讲，音乐就是音乐，它不用分什么台面上或者是台面下，它就是个音乐，你喜欢你就是喜欢，其实很容易的。我们当然会希望多一点人听到我们的声音，做音乐就是要给人家听嘛。但是我们其实也没有给自己很大的压力，说万一人家都不喜欢的话怎么办？为了热血嘛，就是愿意冲，就是很多事情就牺牲掉，但是很专心的在做这件事情，非常值得，绝对不会后悔。还在念书的时候，或者是还没有遭遇到现实压力的时候，努力的去做你想做的事情，不管未来会不会成功，但是至少我在我的人生之中没有做过一件我会后悔的决